遥遥领先，遥遥领先。这样的特斯拉遥遥领先的锁车音效要怎么设置呢？首先确保自己升级到了最新的2023.44的车机系统，接着在电脑上下载好自己喜欢的音效，注意文件大小要在1兆以内，然后将文件名和格式改成这个，放入 U 盘里保存，接着将 U 盘插入手套箱内的 USB 口内，车机上打开玩具箱，点击锁定提示音，滑动到 USB 选项选定即可。听到车外响起你保存的音效，那就成功啦。注意，如果你想要切换其他音效的话，就得重复以上操作啦。最后再来展示一下2个我比较喜欢的锁车音效吧。你学到了吗？记得点赞加关注，蓝朋友每天分享各种新巧物哦。